的网友们好，我是坤家汽车红红。此车是现代小改款，它上 1.6 涡轮增压全智能净化跑铝，三阳头上 1.6 跑43347公里，2019年，白色五门，原厂保护中。LED 头灯、日行灯、前雾灯，18寸涡轮散热式双色铝圈，盲点侦测，后轮胎，前驾驶座。大量采用皮质，营造出细腻的设计感。可调整电动椅、腰靠支撑、荧光踏板，100%原版件。座椅六式分离椅背收折，灵活运用车室。后座出风口，后扶手内杯架，椅背无刮痕，后座宽敞舒适，100%原版件。巡航，仅跑43347公里，里程保证。双驱独立恒温。倒车摄影，自手排七速双离合器，引擎室干净如新，无碰撞，无泡水，无漏油，100%都原版件。涡轮增压，双凸轮左，直列四缸，16气门，1591cc。六式分离椅背收折，装载不担心，装卸更轻松。提升修理的舒适驾乘感，更让全新的途尚拥有彪悍的精准操控。让您以安全一路随行，让出游更加轻松愉悦。喜欢途尚小改款，网友们可搜寻 Coco 坤家汽车，或上 SUN 官方网站点赞。实在就是SUM